10个，胸章上下5元1个，10元4个。胸章可以挂在衣服上，也可以挂在书包上，单上下不要喜欢，单上下不要喜欢。对，应该走去对面的中山路出口。這是全部行落去，特驚死。你要在这边等啊？这样子啊，我也没有办法，你跑过去啊，跑回去再转一个圈再过来。小辣椒，小辣椒，你吃淡薄先啊，无咱会巴肚袂好。沙茶面，看干无？沙茶面，鼓浪屿那边找不到，现在这边有鲨鱼做的。鼓浪屿的吗？里脊串哦。你看是不是？蟹王小笼包。让你拍，不要拍你，拍植物。不好意思。传统手工麻枝啊。燕青手工麻枝。这好吃。燕青。20。那你那个是现金吗？哦，行李还可以寄这边。手机快充，充电宝还可以做。那我试试看好不好吃先。巨无霸。巨无霸。巨无霸，这大个。这中山路几号？我们拍。中山路30号那边有。中山路30号。燕青手工麻枝。来。啊，谢谢，谢谢。